终于隔了2年多吧，就疫情开始之后，我一直很想做一件事情，我今天终于去做了，就是我去海边玩了，耶！我今天去海边了，穿泳衣吗？对啊，就穿个泳裤，然后在海边晒太阳，所以呢，有点晒伤了。有擦防晒吗？有擦防晒。等一下，我家的猫一直想咬我的塑胶袋，我不知道它为什么想咬塑胶袋。我先把塑胶袋给收起来，不然它一直想要咬塑胶袋。大晒伤是没有到晒伤，因为晒伤会非常非常的痛，但是我还好，我就是红红的。但是呢，有几个点好像就是防晒没有涂到，就几个点。就那几个点会比较痛一点这样的，因为我其实就蛮喜欢把自己给晒黑的人但就最近疫情的关系呢，我已经好久没有去海边好好的玩了。那今天呢，就总算的有空，然后去海边，然后把自己晒，应该有变黑吧，我也不晓得，也许明天睡醒就会变得很黑哦。我可以偷偷的透露一下啊，等一下我家猫咪又跑过来，透露什么呢？就是今天去海边我穿什么？福利没有啊，我不是放我的照片，我是放那个贩卖网站的照片。这个我今天是穿这个去海边的，所以我的身体就是晒超红了。好大胆，真的吗？我觉得今天我去海边穿的比我大胆的人还要多。我去海边的话，我喜欢穿就是布料少一点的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有一次我去海边，然后我就穿那个就是4角的，结果呢，就是晒完之后啊，晒完之后就是不是会有那个晒痕吗？不是会有那个晒痕吗？然后我那个身体就有一个4角裤的晒痕，超难看的，超难看的，那个晒痕真的超难看的。所以在那之后呢，我就都会穿3角的，因为你3角的之后呢，你再穿个4角裤，就平常穿内裤的话，你就可以把那个晒痕给遮起来，这样的就不会很奇怪。可是如果你在晒的时候呢，你有一个4角裤的晒痕在身上，然后你再穿其他的裤子的时候，就会非常非常的不好看。然后我今天去海边是真的会看到一些哇，眼睛吃冰淇淋的部分，就真的很多。对，我也喜欢去海边，就是边晒太阳，然后边泡水，然后就边看一些香香的东西这样的。可是就看看而已啊，就看看，你也不可能一直盯着人家看吧，会被揍吧？会被揍吧？不过我去海边呢，跟去泳池会穿不一样的东西，因为去海边呢，就是我的目的是想要晒黑嘛，所以我就会穿我刚才说的那样的。但是呢，去一般泳池游泳的话，我可能就只是想专心的游泳，那我就会穿的比较休闲一点，然后就游一游就回来这样。但是我也好久没去游泳池了，好想去。